在美国，年长者福利政策很完善，社会服务也比较到位，特别是医疗保险。甚至有人说美国是退休天堂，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社会福利达人俊曹特别讲解各种年长者福利制度在申请方面的注意事项。医生怎么样写，还有他会亲自就是正常之下哈，是他会来你家审核你，看你是什么情况。OK。那现在因为像以前早期哦，他们都很轻易就可以拿到80小时以上，现在就比较困难了。现在他因为这州政府你也知道越来越穷嘛，对，没错，所以他就看他小时比以前少。本周园艺厨房单元还要探索番茄这个好吃又好种的食物。虽然阳光充足，产量就很惊人，不过番茄生长可分为2大类，就看番茄达人都教授细心讲解。然后因为番茄因为长得快，假如说你要它长得多的话，那个肥料就是追肥的那个次数要够，就很重要。那水当然很重要，但是水也不是乱灌。OK， 是一般的水就这是一般的水，但是你不能就是想加了心血来潮的时候想加就加，因为番茄那个皮啊，跟它的果肉啊，你想看，一个是软的，它的皮基本上是一层薄膜。OK， 那你的那个水分只要不断的灌进里面，就跟吹气球一样，会爆掉，会爆掉。健康人生单元再度邀请到嘉联太平医疗网家庭科医师巫希普讲解睡眠中止症的症状与注意事项。通常我们会看到，当你把口咽部打开的时候，你会看到他们的扁桃腺会很大。就是有些人扁桃腺很小，有些人很大，对。然后他把他的口咽部的气道就变得很小，对，缩得很小。然后呢，舌头很大，另外呢，有些病人他的颈部啊，他会比较肥大，就是说，如果你做一个这个周长的话，去测一下颈部的颈围的话，通常如果你超过17英寸，那男性17英寸，女性15英寸的话，那就表示说你这个人比较容易这个气道这个气道就比较小。丰富在美华人生活讲量化，本周6晚间8点起新闻台首播，周日同一时间超视无线台34.5频道播出，欢迎观众锁定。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